打开浏览器，输入吃瓜的网址卡瓜点 top， 即可吃到全网最热最新、最火最全的网红明星爆料，黑料一手瓜。感谢您的观看与陪伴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注意，如果打开失败，无法正常打开，请按照下面的提示操作，请使用手机或者平板进行访问。电脑 PC 端无法正常打开，在中国境内的，请用手机关闭 VPN 后即可成功访问。在海外地区的，请用手机开启，回国 VPN 后即可成功访问。